Hello， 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会一齐嚟读一首幼儿颂赛，叫做《游子吟》。准备好未啊？我哋而家开始啦！《游子吟》作者孟郊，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，临行密密缝，二孔迟迟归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游子吟，作者孟郊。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。临行密密缝，二孔迟迟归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游子吟，作者孟郊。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。临行密密缝，二孔迟迟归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游子吟，作者孟郊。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。临行密密缝，二孔迟迟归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游子吟，作者孟郊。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。临行密密缝，二孔迟迟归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游子吟，作者孟郊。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。临行密密缝，二孔迟迟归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游子吟，作者孟郊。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。临行密密缝，二孔迟迟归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游子吟，作者孟郊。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。临行密密缝，二孔迟迟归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游子吟，作者孟郊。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。临行密密缝，二孔迟迟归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游子吟，作者孟郊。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。临行密密缝，二孔迟迟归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各位小朋友真的做得非常之好啊，等 Casper 妈妈给个手指公你先， Very good， 那我们下条片再见啦，拜拜。